这期的粉丝投稿，老师对小朋友们说道：今天带你们上山采水果，采完水果一定记得清洗才可以吃哦。时间一到，所有小朋友集合完毕。老师问小华：你采到了什么呀？我在洗苹果，因为我采到了苹果。小美你呢？我在洗番茄，因为我采到了番茄。小朋友们都很棒哦。那小明你呢？我在洗布鞋，因为我采到了大便。哎呦我的妈！还有个粉丝投稿，顾客抱怨道：你们的车厘子也太贵了。老板生气地回答道：不要那样说，你看看他们多红。顾客反驳道：你要价太高，他们烫在脸红。8岁男孩扛3米甘蔗，挑着五花肉放寒假。妈妈说他被评为3好学生了。甘蔗的食用方法：成绩好的内服，成绩差的外用。今天是跟水果过不去了吗？当一个很久不联系的人突然发一句消息给你，问你在干嘛呢，你会怎么回复？一般情况下肯定是借钱，再多债有事你说。前面有个粉丝投稿：你那个宠物鸭，我喂它吃东西它怎么不吃呢？我那个鸭买成10000块的，可挑食了。对了，你喂它吃的是什么？鸭头。下面的评论说妈妈的味道。哎呦我的妈。我17块钱就可以买20个笑脸，为什么要看别人脸色呢？买贵了，这个正常售价16块而已，所以这个是20个早笑。我们家是做祖传客户杯的，我想你帮我发个广告，帮我拉一个客，我给你300。你们这行我懂，不给点好处都不接。这样吧，你把你的姓名、出生年月告诉我，我就给你刻一个。下面的评论说：不死一次都体会不到老板的热情。第二杯半价。今天有网友投稿：我姓刘，想要皮蛋瘦肉粥这样的网名。你个大不溜，哎呦我的妈。第一次来我家，教你一点礼仪。你给我爸买2条软中，1箱海之蓝，给我妈买1套 SK2 护肤品，还有家里亲戚孩子大概12个，每个孩子500红包，其他我想起来再告诉你。下面的评论说：你可这儿进货来了。我在想当初我爸是怎么追的我妈的，这要搁海里，你爸少说也是个真相。今天有粉丝投稿，大家帮忙看看，我163这个体重超标了吗？网友评论说：我这一看你血统里有肾脏基因啊。哎呦我的妈。大学学生想在宿舍大门口摆摊卖三明治，有什么好的意见提供吗？自己少吃一点。你有什么压箱底的笑话吗？老头要吃长寿面，小伙非要说在他们那边叫挂面。有什么东西本来是给小孩设计的，但最后却对成年人的吸引力更高？下面的评论说：幼儿园女老师。有网友提问啊：如果给你讨厌的人磕头，磕一个给10万，并且在某平台直播，你会磕吗？这个评论一出，下面网友坐不住了，我要从他们嘲笑我磕到他们嫉妒我。这信点第一下，那些人心态就崩了。就是人才，这么讨厌的人明明是贵人。还有最后一个：男儿膝下有黄金，我取点自己的钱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。网友提问：吃粑粑和得到1亿你选哪一个？下面的评论果然不负众望，当然选1亿了，有这1亿不是想吃多少就吃多少。的粉丝投稿：我儿子的班主任刚跟我打电话，喊我考虑一下是否把儿子送到智障儿童学校，因为他的作业做得一直都非常差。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感觉整个天都塌了下来，因为他的作业一直都是我做的。哎呦我的妈。这个爸爸也是人才。舌头应该怎么放才最舒服呢？没看到这个帖子的时候。我现在舌头不知道放哪里了。给你10000块钱和你女朋友闺蜜睡一觉，你愿意吗？和她的2个闺蜜行吗？一个我这钱拿的有点不安心。你这不是安心是担心呢。老规矩，最后一个：假如有个聚宝盆，不管放什么都会复制一份，你会放什么？正常人会想着放点钱。这个网友说聚宝盆。有个网友发帖提问：我老婆要生了，姓廖，00后，给我家孩子取一个好听的名字。下面网友给他取的廖布斯。哎呦我的妈。廖平、廖吉、廖不吉。假如我要买房，你们一人捐给我1块钱，100万人就够我买房子了，还是全款，然后别人买10我再捐，这样大家都买得起了。行，你最后一个买。
如果用一个亿买你的所有记忆，你会卖吗？卖我的什么？这么快就失忆了吗？孙悟空取经成功后成为了战斗圣佛，那他的猴子猴孙呢？在花果山抢游客的手提袋。今天有粉丝投稿，这样的衬衫你穿过吗？下面的评论说很有弹性，出门就挂在门上了，走了一路再发现。哎呦我的妈！很好，霸道总裁再也不怕女员工不小心的摔倒打破衣服了。买了很省事，一家六口都住在里面。如果你给唐僧做了痔疮手术，你会选择吃了长生不老吗？我顿顿喂他吃辣椒，我选择各自去洗发展。